啥都没了。关键儿就一个物质人。大雨过后，我们会变成彩虹。哎呀，啥都没了，啥都拆了。太感慨了，这太频繁的去物质人非了，真的。太快了是吧？太快了。小半点儿就一个物质人非，人生就是不断的离别。让成为开出一种结果，孤独的沙漠里，一样盛放的赤裸。正好是里面可以直接试，看看让是不是说的是加一些自己的傻的做的动作，也可以。左，皮球啪，嘿，抱上了，嘿，哎，嚯。你已进入1级战备状态，也挺好看的。对，好看。继续，然后还这世界没有别的，只有花，只有草，只有树木，对吧？然后它就是造者，对吧？他们就会变成这样，然后慢慢两个人慢慢又共融。在结尾的时候，他也在思念或者那个旅行也在场，还是有忘不了的东西，还是觉得我就是这个样子。结尾的时候再设计一个令人心碎的告别，类似于比如说被告人坐下。不用粉墨，就站在光明的角落。喜欢我，让成为开出一种结果。孤独的沙漠里，一样盛放的赤裸。孤独的沙漠里，一样盛放的赤裸。这小子看太帅了，太美了。当时之前说花嘛，现在树。超市门口那个就是。你好。我放一个美的。多么高兴，在流连梦中快乐生活，对世界说，什么是光明和磊落。依然是放的赤裸。
觉得现场我俩肯定情绪会更好。对，没有情绪。好嘞，辛苦老师。辛苦老师。现在是1:07，开工了，开工好，开工了。现在如何？现在还醒着呢，对吧？半梦半醒。